地个哩，那个想啊啦，你忘无啊啦，你得无啊啦，一样7地，一样8地。你若买着这个 size， 这个物件无空的，做你看的，无要紧，伊这一箱啊18地尔，适合一样8地哦，1000块钱工。哎，这好些，1000块钱工。台湾土多鱼无1000块钱工。多鱼啊，北霸头的无多空的，1000块，这么漂亮，这么漂亮，到下半价1000块钱工，1000伤济吗？爱伤济，我讲伤济无？一半500到500块。哎，500，一条哩，两条哩，来将3条哩，来将4条，我们也500，水的，要求这水的，无空的呢。来，这帅哥要两份。大家要偷偷无500块500，哦，这偷偷这水的无空的呢，将这高呢，白白的，白白的。2000。2、3，来4。啊，我妈要哦，然后现在价500，我这个两份。有啊，要分几啊？对社会，要这几千嘛？1000吗？还是1000哦？应该是。哦，牛有猪脸，牛没有，最近都缺货。哦，我给了，这么准备。然后现在价上买两个啊，上买两个500啊。来，这个少啊。你遐大地条，这一个俾你120块，妥妥呢。各流300。上买一个500，上买一个500，下面还没有啦，没买啦，上买一个啦，把找一个吧。好，来这。好，我这边要水饺跟鳕鱼。好，鳕给我，鳕。我这姐妹汤包。鳕全部贵心话哦。鳕大地这么大一片，超爱大地。啊，这边都点虾啊！哦，我跟你讲，帅的全部这样，我卖给你花钱，来要叫人给500到500块鳕鱼。啊，你注意到这个，帅哥你注意到这个，你看这个对不对？把现在价500，餐厅出去就全部300，大地这么细地哦，一地300，两地600，来将3地，那什么价？500，来500，妹妹，当然提两到大地啊，这个50啊，将4地来价500块500。来这500，我要帅你无？来将1地，来将2地，来将3地，来将4地500。来我要鳕大片的鳕鱼500。大地，这边1斤的帅啊！好，这个酒啊，那个拿出来的哦，2片那个拿出来了。来2片拿过来了，拿过来。那个小箱，好拿的好。好，对，我开了，马上马上就卖1份。我要帅大地啊，给你看。好，这个酒啊。这还没1斤呢，来500块。对，追加一点。来1地，来2地，来3地，好，来2份来哦。将4地。好，这边来1份哦。来1，弄这么大一片给你看2，来3，来4，要个结婚呀？来个现在价500块500，这么大一片500，4片，大地拢有啊。500。好，我这边要水饺大虾，我这边汤包。来汤包来，过几块。水饺做一次。高丽菜什么价？高丽菜存2包，高丽菜存4包，适合你啊，100到100块。来，加高丽菜100。来，100，来2个3个。100，高丽菜。我先3个。上包1包100块，55颗啊，55颗哦。加2包，好，加1包好。来上包1包100，什么来加，我加。然后我讲爱偌济，3包人的保养品，10包人的新品，这个韭菜、韭菜的，哦，慢慢把你存加点无啊？韭菜存加点无啊？上摆5人嘅，要韭菜煮起来100了。来，我加2包。上包一人嘅100块多啊。啊，哥这1包。安尼没有了，安尼我来2包这个不用了。3包。那个高点吗？对，3元。好，这边要大虾哦。抓饼。好，大虾白带。好，那你该要在小笼汤包，人个在猫介绍袂有够济啊。哦，要吃人给200块。还有啊。1包20块。对。 3包200块。上包一个200，3包200块。贵。1、2、3啊，200块。哦，装。来1、2、3 200块。来1、2、3 200块，3包哦，3包哦，30块钱。好，我加高点了。来加我加。我加。加多少贵啊？7都可以吗？可以。你5我不要看2份。来，要看几份？哎，那个3元的。对。都没有了。哎，帅哥锅没有了。没有了。对，这人家进去的。啊，柠檬鸡腿排。柠檬鸡腿没有货。来，我告诉一下，这降价没？旁边，右边的超好吃。有人知道什么东西吗？领导脑筋啊，一定爱买。我别个好笑，真正爱买啦。还是讲阮，恁有的人哦，无人囡仔食巧克力，但是我讲领导脑迄搭济岁，
10几岁国小迄种的国小国中迄种拢爱食。这写到里面这个什么呀？三丽鸥联名。三丽鸥联名的，这是专门咧7那边。一包一克啊几包？一克啊12包，一包卖讲一包都20块了啊！一克啊外口咧卖全部叫开200-300块，你买几块花几块？12包哦，100都100块。100块，巧克力米果。来2盒。巧克力米果，巧克力米果。我一个2盒。巧克力米果。来我买一克100，一克100，这最好吃啊！巧克力米果，100块100。你唔是贵阳巧克力，你是啊，你来用秘方啊，再往后还多钱巧克力，来小猫几个小猫要100块，100块100。100。来加个钱，加个钱。还没有了，还有这些了。来，我这黑鸭先不起来，给他拍水，给他冷收了。哦，今天大虾只有2箱而已哦，只有2箱而已哦。不要黑鸭两个赶快拿钱，40克1000块钱工。行。黑鸭无1000块。哎，后边有6楼。黄鱼啊，后边还有6楼啊。2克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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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该2克啊？哎，降2克啊，唔是？一斤几千万？哦，40来弄啦。好，加起来哦。85斤咧。哦。敢要看？敢要看？这是高金冠啦，大只啊，给你看一下啦。应该免看，大只啊，哦，这卖有够低啊。哦，这么大一盒，哦，这么大一盒，来，然后先把寄来1000块钱工。好，加起来。那个鸡腿卷，鸡腿太贵了，太贵了。好，我搞过了，我想惊啊！来个买无？无2个人加500买买啊，2个人加500。来2个，来2个。我买500。1000。来我2个。啊，再来1个。我这黑啊。啊，今有泡菜哦，今有泡菜哦。今天有泡菜哦。那个。没有了，没有了，最后一箱没有了。快点往塞起来，快往塞起来。来1000哦。来个买无？小家庭的没有关系，500块500。500。还3斤啊，还得3斤啊，2盒3斤，拢有啊哦。大只2、3码拢有啊，好，这个看起来。我这个我买一鲑鱼1000块。鲑鱼1000。啊对。哎，黄鱼加肥大。3元也要鲑鱼1份。哎，鲑鱼1000。无啦，迄只大的等你看大的物件，像我讲这个帅哥，这下是无等你。抓饼跟那个抓饼跟黄鱼青肉肥大。尾青肉。好。来，你该要过2个条哦，剩几箱？2、4、6，剩8箱尔。哦，伊后壁一个买2箱的。哦，你该要过2个这边介绍，这嘛过足贵的，非常之贵啊！将1袋，来将2袋，来将3袋，来将4袋，什么价1000块钱工？好，我了解。来将4袋，将4袋，来将5袋啊，来将5袋啊，来将6袋啊，来将6袋啊，来将7袋啊，来将7袋啊，这啊，即马1袋过卖80块，真正有够俗，你买袂到啊，绝对买不到。将8袋，将8袋，将9袋。1人9袋，大袋哦，这个够你，这个够你，2个人加10袋哦，10片哦，10片哦，1000块钱工。好，我钱。那个咩鲑鱼无1000块钱工，鲑鱼。1000。他吃鲑鱼的嘛，1000块钱工。1000块。 1000块拢有啊。来，鲑鱼。我再来给你介绍一个好物件啦，哪个要一箱伊个？ 太收就没了，你买较少的吧？小家庭的没有关系，哦，小家庭的500到500块，小家庭的500，卖完了来3袋哦你，来这个我先要讲小家庭的，来赶快啦，无该这贵啊，将5袋哦，小家庭的500块500。好，来姐，来500，我先要讲500，来1袋，来2袋3袋，来啊将4袋，来将5袋，我先要过一下过鱼的500，拢有啊，这个咁就来这个了，来下样来，来葱抓饼。 中包拿是吧？2包啊，昂猪对哇。哎，那个很多的2包，很多的2包了，很多的2包。啊，来，你该不要中包饼2个纯加2包啊？最后7包，我姐妹几包吧？工厂章了。工厂章。没有，还有一个连商啊，连商2包。我一个2包，一个1包。这里也1包。一个2包，一个1包。啊，我加个几包，加个2个几包。啊，这个是几包？哎，不要喊。来不？ 然后这边北大黄鱼，拖鸡啊，红猪龟，拖鸡啊，黄鱼大，红猪龟。啊，我唔知。拖鸡，拖鸡。哎呀， 我唔知。 拖鸡。 啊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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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唔知。 啊， 我唔知。 哎呀，
即摆我讲哦，即摆鸡仔足贵的，即摆鸡仔非常之贵。来，注意听哦，先要食黄鱼的。这边。恁注意听哦，你即摆菜市去试看卖啊，你去问黄鱼一斤偌济啊？你佫无一定问有啊，为啥？即摆无啥人咧卖黄鱼，而且黄鱼足贵的，非常之贵。注意听哦，你家买黄鱼两个。而且还比你有钱啊，大只哦！但你家买这两个条非常之贵，我嘛想要俗互你，但是无多一仔足硬，来上两只，这两只大概要3斤啊，上两只要食两个卖1800到600，来这要食两个500收起来，300块。来300，来大黄鱼什么价？300块。好啊姐，黄鱼真的贵了，很贵啊，可以去外面问问看，便宜的时候便宜给你们了。来2个。那边黄鱼无300块300，然后再来一包你，来2包你300块300。来300，来300。现在黄鱼真的很贵啊，来300。好，这个酒哦。来一包你，来2包。来2个哦。好，这个酒，这个酒，来个酒哦。靠腰，你要15尾呢。哦，小弟本钱啊，15只啊，我跟你讲，本钱多少？2300啊。你看嘛，你分开我，上包钱卖8哦，卖完啊，上包钱8哦，下面也没有了。可以8哦。上包钱8哦，上包钱8哦，8哦。多点那个小零钱哦，都这边喊就不要留了。那你该不要鸡啊？人家后边就是咱介意的吗？阿哥，朱丽叶的。哎，朱丽叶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这两个无啊？你若讨鸡啊，人家你去我这边问看嘛，鸡啊有贵无？鸡啊、猪啊，基本拢起大价。要食鸡啊，人家买500，讨鸡啊大只哦，200块200。来2个1，3个1。好啊，1、2、3，先拿钱4个，1个1。先买早餐，早餐说要涨价。上包一个200，300块。好，5个。上包一个，上包一个。5个。